杯咖啡。好的。董事长，怎么一大早来我家找我呀？王秘书，从今天开始，你休假一周吧。坦白的说，我昨天晚上没有休息好，一直都在想这个问题，但是仍然没想出最好的解决办法。好的，没问题。我不想干涉你们的感情，但是影响到了工作，我就要慎重对待。对不起，董事长，是我辜负了你对我的信任。总之，你先休假一周。一周以后，我会告诉你我的决定。我知道了。原来你一大早就去找了房秘书。是啊，接触了他跟小硕的事。小硕跟房秘书，他们怎么了？我让房秘书休假一周，我觉得让他们两个人分开一段时间比较好。分开？他们两个真的在恋爱吗？不算是，但是房秘书对小硕有好感，不过他还没有告诉小硕。你看，我说什么来的？我当初就告诉你，他们两个肯定有事儿，可是你就不信呢。你那个时候是瞎猜，现不得到证实我就去处理了吗？建功。我把丑话说在前面，这总经理和秘书在一起，闲言闲语肯定不少，这会影响公司的形象的。如果他们两个真的要是恋爱，我是一定会反对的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我现在烦着呢。小帅要是知道房秘书休假的事，他肯定还会来找我的麻烦。休假一周，该不会是你爸到公司大闹，董事长不高兴了，所以就处罚你了？是，姑姑说的是对的。爸，你去姐姐公司闹事儿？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爸，想不到您脾气还挺大的。只要他连说都不说一声，就一整晚上不回家。那你也不对啊。你都不把事情搞清楚，就跑到公司大吵大闹，你让我在公司脸往哪搁啊？哥，你这么做是有点过分啊。爸，你这么做是有点过分。就这么做是有点过分，是有一点过分。好了，你们是合唱团啊，我不是针对你啊。我承认你那天是激动了一点，可是他说他自个儿要解决的，现在把我给拱出来，什么玩意儿？你说什么？没说什么，我就瞎嘀咕，可以吧？反正不管怎么样啊，接下来的一周，我是想在客厅里躺着，还是想在院子里趴着，你们谁都不要管我，只要能让我清静一点，我就谢谢大家了。小子说话不算话。房秘书。老规矩，我王总，您来了。你怎么在这儿？王总不知道吗？房秘书从今天开始休假一周。休假一周？对，他已经向我说了实话，
他亲口说的？是亲口说的。我跟他说了不要提，他非得说。难道那个说你疑心病、度量小、爱记仇的是房秘书的爸爸？我觉得我们第一次见面，他爸爸跟我就有很多误会。总之，要公私分明。我已经通知房秘书，让他休息一周，在家好好想想。一周以后，我会有决定。你要处罚就处罚我吧，你先好好工作，其他的不用管。